這晚以後，讓信隔絕，人如天上的明月，是不可擁有，情如曲過只遺留，無可挽救。再分別，為何只是失落，填密我的空虛。這晚夜沒有吻別，但我的心每分每刻仍然被他佔有。他是這月兒，仍是不開口，提暗獨奏着明月半倚深秋。我的牽掛，我的渴望，直至以後。多謝，跟住翻，咪俾呢個。